好，也是差一点点，真的非常的惊险。带你来看到呢，就是花莲这一位母子哦，他带那个妈妈呢，带着年仅8岁的小儿子呢，到这个下到溪水来抓虾，结果一不小心踩空了，两个人呢，通通掉到3米深的溪谷。小孩获救之后呢，毫发无伤，倒是妇人哦自己撞伤了。但是母爱真的很伟大哦，他在送上救护车的时候，还频频问小孩没事吧。就在3米深的溪谷底下，消防人员为这名妇人进行简单的包扎，还好坠落的当下有路过的游客帮忙，把他拉上来，就两个这样滚下去。照相的地方在哪里？这边、啊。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原本8岁大的儿子准备到溪谷抓虾，一个不小心踩空，妈妈第一个反应是伸手紧紧抱住，最后小朋友毫发无伤。不小心要掉下去，妈妈拉你是不是？啊，妈妈拉你之后自己掉下去了呀。小朋友的阿嬷担心的老泪纵横，所幸妇人也很快清醒。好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哦，小心，来，来，小心，好 ，OK， 好。为了救儿子，自己却受伤，一直到送上救护车，妇人都还频频询问小孩安全吗？我整个抱住他，对，整个抱住他，第一个时间就想说救小孩子这样子，对，就全部把他抱起来。看见儿子坠落，丝毫不犹豫，伸手抱住小孩。妇人虽然头部有7公分的撕裂伤，却发挥了为母则强的本性。中天新闻廖威琳花莲报道。